北京卓少组合体着陆月面。因为首先你得奔月成功，得绕月成功，得入月成功，还得这个标取和钻取机构都得工作正常，样品封装也正常，还得从月面起飞成功，还得在月球轨道交会对接成功，还得月地返回成功。这每一步成功以后，才能把样品容器交到我们科学家手里，所以它是很难的。对，希望从探月出发，能够向更远的外太空能够探索。